不一样，也是很多外地人。你跟他的爱人做什么？他在旁边，哟，坐到哦，那乖，那你看，
YouTube 上面有自己的专属频道，请大家拿出手机打开 YouTube 搜寻国民大会，按赞订阅分享开启小铃铛。王定宇昨天包括他跟阎若芳面对他们的同居的这个争议，他们提出了很多说法，我本人没有出现啦，但是阎若芳说我是因为偶尔跑脱啊， 我跟爸妈住啦，跑脱跑到太晚了我才会去住，而且次数不多哦。王定宇说，哎呀我才刚开始啊，而且我使用率很低哦，啊这是他们初步的说法，本人至今都还没有现身哦，大家都期待他没有现身，结果没有想到他这个进一步的解释啊，这次做开狠狠的切香肠挤牙膏啊，针对他们的说法又爆出了关键的49张照片。没有错，当王定宇跟阎若芳都定位这件事情就是房东跟房客的关系，可是今天周刊有49张照。蔡坤玉山吉安庄用 Awesome 真功夫守护你家的空调，避免空调漏水，安装要下功夫，固定水平，铜管保温，冷媒外泄，安装要多年功夫，连接头加工，冷媒查漏，有效延长压缩机寿命，安装要扎实功夫，落实抽真空，最专业的服务，安装要原厂功夫，多家原厂安装技术认证。灿坤玉山吉安庄空调提供8年保固，阿森真功夫不怕考验。我准备好了。淮南市双人健将，体力打底，每天喝，强化免疫力，时时刻刻有备而来。照片来打脸这两个人，我帮大家解读其中几张照片。周刊好厉害，周刊破题就说，没有错，阎若芳在10月左右呢，都一直住在他的父母家。10月耶，昨天我以为是说从11月跟他这样就大概4个月。没有，就是从去年10月就开始跟。而且我认为不是10月，甚至更早，就表示在10月以前，周刊就已经知道阎若芳是跟父母住。11月开始呢，两个人就一直住在安溪街这个位置，而且周刊就说11月6号一大早7点多，阎若芳出门9点多回来就买早餐。昨天我们讲的嘛，好，对不对？接下来周刊还讲了几天，包括什么呢？12月7号，因为周刊说11月到12月的时候，这两个人同进同出。你知道他们的房子是这样，每天如果你要出门的话，你要下到1楼打开门，出去之后要按车库的门，你才能下去把车开上来，然后一起出去。对，这种房子这个就不太妙啦。你知道为什么吗？11月跟12月这当中呢，两个人经常同进同出。怎么同进同出？就一起出门，然后阎若芳去开车，然后王定宇就去那个坐到车子里面。可是到12月的时候，两个人就变得比较低调。怎么低调呢？通常都是阎若芳出门去40秒之后算好时间呢，王定宇就会出门，然后跳上阎若芳的车，然后就出去。偏偏12月7号发生一件事情，是阎若芳出门要去开车，对不对？车库门快掉了。那你知道车库门快掉的时候，他是不是就得站在大门，然后一直在那边想要按那个车库的门？过了关键40秒。40秒之后，王定宇走出来，可是王定宇并没有想到说，哎，我要出来就。还往那后面去，对不对？对啊，意思就说不对啊，你应该去开车啊。后来就发现啊，他还没有开车。可是你知道，王定宇当下我认为了，他一定在想说，我要不要退回去，还是我往前走？因为他们两个知道不可以恐慌。于是周刊拍到了一张照片，是什么呢？是阎若芳在前面那边滑手机，好，然后王定宇就站在柱子旁边也在滑手机。你们要是房东跟房客需要这样子装陌生吗？好奇怪，那张照片就看出来有点猫腻。那另外这张照片更有趣了，12月14号早上一大早，阎若芳就出门了，8点多，哎，王定宇也出门了，哎，知道吗？11点多，开着进去啊，门开着进去啊，开着进去啊。安溪街这个地方，两个人进房之后呢，休息40分钟，不要误会啊，他们是房东跟房客的关系。40分钟之后，房东又带着房客出门了。我先问你哦，我是房东，你是房客，你在工作对不对？你工作结束中午，我还去把你载回我们的住处，休息个40分钟，房东再载着房客再出去，再把你载去你工作的地方，这样合理吗？然后12月14号，很温馨啊，很温
温馨啊。他不是说青银共居嘛？哦，后来于是这一间嘛，青银共寓嘛。嗯，那你这个房东也太周到了吧？但是周刊的意思是说，12月14号除了中午他们一起回家之外呢，6点多的时候王定宇回家了，9点多左右呢严若芳回家，隔天早上9点才会一起出门。为什么要讲这一段话？是要打脸这一段话。严若芳说什么呢？我会住在安息街啊，是因为如果跑通话说太晚了，或者是有应酬也太晚了，不想要吵到我的爸爸妈妈，所以我就去住在安息街。但是严若芳很奇怪哦，在周刊拍的时候你都不是很晚回家，你回到安息街的时候经常就9点多就回家了，看来你也不是跑通话。那第二件事到了，哎，王鼎宇就是我的托。哦，我就不知道怎么解答了。总之，这两个的互动，你意思说是房东跟房客也怪怪的。第一件事情，第二件事情，请问王鼎宇的另外一半，那淑莹呢？那淑莹呢？去哪里了？你不是说太太早就知道这件事情要怎么？第二天，再跟他说再见，好，嗯。
也许你会想，生活的格局大概就是这样，人生才正要开始，为自己多想想，一点也不迟。懂你的实在，国泰建设。太太出来开个记者会不就没事了吗？这个事情最好解决就是太太出来讲啊，不管你拍到什么了，太太只要说啊，我们都知道啊，这事情就会化为乌有了。对，太太没有问到，有人问到太太的妈妈了，问到岳母了，岳母是帮这一个王定宇说话的哦，可是岳母的邻居，哎，就讲了另外一套很矛盾的，来听一下他们两个人的说法。不过是不可能的代志啦，那我们两个都不公平的，我应该怎么办？没有了，我弟。他，我来这边住二十年了。他，最多可能两次。二十年了，我告诉他老婆，他老婆，讲回来，前些见见过，我今天就有点慌，不能玩这款。可是最近经常，最近的次数真的很频繁。平凡到让我觉得怀疑。我岳母，我还蛮担心这个岳母的邻居的安危。岳母说呢，啊，我这个女婿不可能有绯闻啊，这是媒体乱说。但是邻居却说不意外，不意外。我好像比较相信邻居的直觉。总之，李淑英现在没有出现，但是呢，网友又开始办案了。为什么办案？如果说两个人同住一个屋檐下呢，是11月开始，但是去年的3月，我们都知道啊，王定宇是打卡王，昨天耀祖就说一件事情，就很喜欢打卡，可是有时候会打假卡。